有不满吗？低着头被送出警局，面对提问始终不发一语。他就是驾车冲撞总统官邸的嫌犯，由于触犯妨碍公务以及公共危险等罪名，遭到警方移送。事发之后，总统官邸的戒备也变得异常森严。所以他是喷，他们在有喷油漆是不是？已经处理掉了，这个就是大概是用丢的吧，丢的，用红色的漆嘛，整个都弄掉了嘛。早上七点多，60岁的陈姓男子开着这辆黑色自小客车，从新北市新店家中出发，进到台北市后，沿着罗斯福路直走，左转南海路，再右转重庆南路，沿着重庆南路二段七巷进入之后，遇到官邸大门就猛然左转，直接冲撞官邸三号门。由于男子车头右前方绑着一罐红色油漆，冲撞过程中油漆桶破裂，导致大门和地上都沾染油漆。官邸国安人员见状，立即上前将男子拖出车外压制在地，等到辖区员警抵达，把他扭送中正二分局侦讯。我们同仁看他突然左转要制止，那因为那个距离非常短，你们在现场可以看到，所以他一左转就马上被制止，那人也立即被我们同仁跟宪兵制服，就立即带回来。我们现在正在依法调查中。警方初步了解，男子是因为对于医疗体制不满才会愤而冲撞官邸。事件发生后，官邸维安也拉高层级，毕竟在选战倒数不到一个月的关键时间点，每个突发事件都触动党政高层敏感的神经。记者综合报道。好，为什么一定要做出这么激烈的举动？民怨真的是越来越高了。因为其实在这里我们提供了很多，其实我们真的不是在谩骂政府，而是我们提供了很多的资料，甚至还有证据提供给政府，希望能够赶快的来进行一些调查或者一些改正。但是不管是这个诚信嫌犯所要冲撞的这个医疗体制也好，还是郑经信视频一直在讲的食品安全也好，或是Coco姐刚刚在讲的金融秩序，或是汪杰明在刚刚讲的这个年金政策，为什么的政府官员推也推不动，叫也叫不醒呢？其实基本上当然我们并不赞成这种这个破坏或是挑战这个法治啊，就特别是还这个幸好今天这个暴力还不是十分的伤害性严重，但是他已经是危害到我们大家的一个基本的一个民主法治社会的治安，所以不能被鼓励。而我们这个社会里面，如果这一类的声音他没有办法发泄，他要用这个方式来做，事实上我们身为媒体工作者恐怕也要负一部分责任，因为我们本来就是这个一个各个不同多元管道的一个平台嘛。那我认为我们是不是我们这个社会在这种不满的声浪的发出的过程里，它还不够完整啊？那幸好这位先生他今天也就是20000块钱交保，可见得这个检察官啊，这个法官大家也认为他没有什么样的其他的这个更暴力的诉求。可是现在回过头来就说，这个一个安和乐利的大环境本来就是政治人物应该做的。刚才杰明讲到了这个年金改革，你要知道在2013年左右，2012年底那个时候马英九总统不是要历史定位吗？又是正所税啦，又是油电双涨啦，哇，要把台湾搞成一个简直是世界大同的了不起的一个理想国的时候呢，就搞年金改革。因为关中跟他说，你如果不改革的话，劳保什么年金啊，什么公务员退休啊，军工就都要破产，做啊了不起啊。那个时候的院长是陈冲燕，副院长是江宜桦，江宜桦就在3个月之内把它快速的做完，然后就在总统府做了一个报告。据说那天报告完，副总统跟总统简直惊为天人，果然就是我这个马英九最爱的小天才。所以就在那个时候就抵定他去做院长，所以他做院长要做的就是年金改革耶，就是财政上的健全化。接下来他不是还说要这个核四公投吗？现在回过头来看，全部都是谎话，全部都是骗局一场。你们还好意思？现在这一次又开始针对什么年金的问题，这个慰问金，这个年终慰问金的问题，又开始搞这个骗选票。这个骗选票不只是骗选票，它骗很大，他还演戏，然后他还假装这个失忆症忘记。我跑政治新闻数十年，我真的没有见过这一群伪君子。江宜桦伪君子，马英九伪君子的头，我不想叫他头头，因为太不尊敬他了。不，就伪君子的这个领导人，这些人你怎么面对你的下一个世代？我想补充一句话，真的讲到江宜桦，又要罄竹难书了。当时台高雄在气爆的时候，他的第一句话是什么？三不要啊！后来我讲这句话的时候，有一个国民党委员跟我说，他说他没讲，说江宜桦没讲这句话，媒体上面都有说他说三不要。你还记得当时讲到那个说还有两个爆炸弹，那个未爆弹吗？后来他媒体说他说他也没说，这个人奇怪了，他总是会说完之后，然后就说他没说，那到底江宜桦你说了什么？说这个人诡异。
我想哦，刚刚听到大家讲到现在，我真的是觉得就是说，要退党，因为现在是我们，因为现在是我们正在选举的时候啊。那不管是这个，甚至有些地方是还九合一啦，哦，那五都啊，包括我们自己的本身的选举，那确实哦，整个的一个气氛、一个氛围，对我们来讲真的是比较不利。那我也认为就是说，冲撞总统府，冲撞他的官邸哦，当然是不值得鼓励啊。但是事实上，我也觉得就这是一个社会的一个没办法宣泄的一个方式。那就像我们要保护啊，其实总统我们他是我们2300万人民的总统，就像我们也不容许啊对岸对他有所这样子的一个羞辱，甚至毫不掩饰的这样子的一个做法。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呢，我们真的是觉得，前途真的是有点堪虑啊。那但是也必须要自立自强。江葵他提出来的3000亿，好这样子的一个支票。我本来还蛮天真的认为，就是说，哎，如果说有3000亿的这样子的支票开出来，从北到南哦，那对我们这个民众有这样子的帮助，而且这个支票能够兑现的话，何乐不为呢？恨不得他们一直开呀，哦，恨不得这个执政党一直开支票，哦，然后呢，当然最重要还是要能够兑现了，这不如果不能兑现的话，我必须要讲一下，如果不能兑现的话，不能兑现啊！如果不能兑现的话，那当然，真是雪上加霜。因为时间也会去证明。江宜桦与其在这时候你提出所谓的3000亿的选举支票，还不如就把这个食安的问题、黑心油的问题解决嘛，更能够挽救你们国民党的选情啊！你这个到处从北到南，从基隆开到高雄去，开了这么多的这个选举支票，老实讲哈，这时候这个民众的心理哈，你说这个什么哪个县市有什么建设，他听不下去。可是你如果跟他讲说什么东西可以吃，什么油可以吃，那什么东西不能吃的话，民众才会有感啊。所以说现在这个江宜桦提出这么多这个3000亿，我觉得哈，选举只剩20几天，大家都知道说哈，这就是选举来骗票。这就是我们哈，其实我们在地方选举啊，我们比较辛苦的地方就在这里，就是说，整个执政团队，不管是中央的或者是地方，就是说你没有办法真正的对于这个民魔能够真正的来掌握，那常常就是你要香蕉你给他拔蜡，弄到最后呢，变成我们要去承担。那我们每天在路上啊，在街上，在市场，在公园。面对到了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声音。你想要马英九嘛，马英九要陪这个连胜文去扫街，结果这么多的随扈那个围在外面，那到底这样是在帮？当然我们真的是在以我个人来讲，在帮连胜文还是在害连胜文？我是非常反对这样子的一个作为哈，所以就变成说江宜桦是研考会主委出身，研考会的主委的工作就是针对国家重大建设做一个评估，做一个掌控嘛。结果他当行政院长之后，他就乱开支票，这个冲撞事件，我觉得。我们也觉得很惭愧了，因为他是预谋，而且他有公告，因为他目的不是伤人，他目的要凸显问题。对。那为什么我们的国家、我们政府让我们人民用这种极端的方式来凸显问题？那我们政府完全是失能嘛，不仅失能，而且是无能嘛。就拿这食安问题来看，从主管机关他没有制定一个稳定或者是有效的这个食安机制。然后呢，相关的机关也没有一个横向联系，警调机关也没有横向联系，然后危机处理又差，对，所以才造成这个接二连三的这个食安的危机。所以这个政府是非常的无能，加上政府失能，是啊，他可能刚开始有一些具备极满的能力，但是后来官商复杂的关系之后呢，让他的能力退化。没有，江宜桦是完全没有能力。江宜桦，你要知道他的背景。他有，他学极满是政治学者啦，那就是学者嘛。那到研考会去之后，然后后来到了行政院过来，就是从副院长。其实从他当行政院长到现在，我相信大家的印象都很深刻。2014甲午年。这一年度整年下来，从广大兴，然后从洪仲丘，然后再来黑心油的所有的收水油这些事件，他一路下来哦，这个江宜桦当院长
一路走来，他是没有一件做好，每一件都乱七八糟。他有护航的能力啊，他有门神的能力，对，他很会狡辩，他很会狡辩。我觉得耶鲁政治学毕的博士真的有他的能耐，就是说狡辩的这种政治手腕是一流的。不是每个耶鲁政治学博士都这样。对，但是他训练出来的这样的一个能耐，就是让我们见识到了耶鲁的政治学博士就是这副德性哈，就说哈佛法学博士嘛，哈佛那当然那个那是我们选出来的，你两个学校都念了，那是我们选出来的。但是呢，这个江宜桦是你马英九用的，可是你一路这样子用一个人下来之后呢，他已经完全没有公信力可言了。从包括了你看南桥的事情，光一个未爆弹，他搞了半天，结果到底谁是未爆弹？现在天天都还在爆啊。北海协庆都还在报啊，你到底还有哪些你根本就搞不清楚，然后一副那种就是没有问题，正义都没有问题，光一个正义油饼可以吃，大家都要对你江宜桦因为你的一句话而提出，我讲的重点啊，黑心企业会存在是因为有黑心政府在撑腰了。对，你看从江宜桦，从叶匡时，从陈世奎，哪一个不是拿了国家那个预算去做这个买票或者绑票的工作？哪一项还开出三千亿的支票，针对基隆、针对台东、针对澎湖，他们选情比较危急的地方，他们选情无望的地方，包括台南、高雄、屏东，还没有半点建设。然后那个陈世奎，他作为一个侨委会的这个委员长，他去参加连胜文的场子。那些台商，那些这个所谓侨团，他不是看你的脸、看你的面子吗？所以他说啊，他去不支持。但是他影响到这些台商、这些侨团的动向，因为他会有压力。但他比叶匡时好一点，叶匡时还上台致辞，还把他这个柯P骂了一顿。然后呢，这个只要马英九说的，他就奉为两个凡是，马英九说的是正确，马英九说的全部都是充分支持。把所有马英九说的全部吞下去。可是你们执政也是一样啊，你们两个党差不多一样。那柯P你说哪一个？哪一个？你们民进党已经被轮替了嘛？就接下来就是这个快国民党被轮替了嘛？所以为什么要跨越蓝绿，要在野大联盟了？不要听这些政党人在那里乱变。我们很愤怒哈，在选举之前你继续开这种支票，可是当时刚用气爆的时候，你却一毛钱都不愿意给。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好不容易人家就是得到的募捐大概差不多30亿，你却给人家放说你这个钱不要乱花。那我们再来回忆这个画面，好吧？这画面是非常经典的。现在这个旁边这位蒋炳煌现在已经是卫福部的这个部长，之前他是政务委员，他们两个召开会议，一起指责卫福部当时就是抓到顶薪有混油。他说那个混油，这是他们两个在当时的画面，说那混油呢叫做是乌龙公文。后来证明那不是乌龙公文，顶薪真的混油。这两个人现在一个人升官了。到卫福部的部长，而这个人呢，对他当时所说的话完全恬然不支持。为什么用这个字眼呢？因为后来是有两个小科员，因为那个乌龙公文而被惩戒，说真话的人被惩戒。这个画面，真的，如果今天江宜桦先生你到任何选区去选，我希望这种大的图片就是随着你而走。当时你对于，如果当时你真的去查下去，去查了魏家，你就是翻箱倒柜的查魏家。请问一下，我们现在会吃到这么多恶心油吗？而这时刚你帮你背书的这位先生，他竟然高居卫福部的部长，他凭什么？这个图让大家印象在知道，原来我们现在的政府哦，他除了会骗选票之外啊，他什么都不会干。但是问题是，骗完选票之后呢，他要再去做什么事情呢？会不会骗完选票之后，继续让魏家继续留在台湾呢？这不是不可能的事情现在不是有蓝委就说财政部官员跟他说，不要去把他的银根拉起来。所以我一直很好奇一个问题，所以给我一点点时间，就两分钟就好讲完了。现在在这媒体，尤其壹电视是第一个先讲的，魏家在101的持股已经有50%以上是用借的。按照现在法规，只要你的股票是被借的，就不能有投票权。对，就不能有投票权哦。今天你财政部可以立刻召开临时股东会，这是可以的，不是不可以的。然后把股票一秀出来，你没有这个位置，马上对不起，你现在两董就不见了，一间就不见了。为什么财政部不做？为什么你不做嘛？这是你们财政部自己设定，根据金管会设的法规啊，是你们在国民党执政的时候设的法规，为什么这个法规对所有上市公司都有效，对魏家就没有效？你告诉我们答案呢？为什么不告诉答案？你说
你说不要伤害卫权6000个老百姓的这个这个员工的这个事情，我们现在有哪一个抽银根是针对卫权？我们就是根据这个玉珍说的鼎新嘛，鼎和嘛，鼎安啊，鼎固啊，请问一下，今天那块新燕的土地真的在卫权的手上吗？是在鼎和手上还是在卫权手上？那你今天鼎泰，那你今天拉这个银根有伤到卫权吗？财政部，你不要再拖了。今天你张盛和不处理这个事情，你看你对股票市场的严格态度，那个大户条款，你说不退就不退。你对于这个股票，现在今天公布了，10月份全台北市房地产销售比2004年更糟糕。张盛和啊，你对房地产，你对股票是如此的税关，你对魏家为什么这么仁慈？你要跳出来说清楚，讲明白啊！好，我们稍后回来。